站在我的角度上来看，这不是一件坏事。您就不担心伟大不掉吗？我知道，你担心他出去自立门户吗？你怎么就能确定他身边的人就一定跟他一条心呢？好，即便是这样，他把所有的人都挖走，出去成立自己的公司，跟鼎华作对，那还能怎么样呢？我一样笑脸对他。只要我们签好了合作协议，我们两边公司都赚钱，这就是双赢啊。我懂了。杨飞，你现在应该明白，作为一个生意人应该是什么样子了吧？应该在意什么，不应该在意什么，懂了吗？合作才是现代社会的基础，并不是争斗。